就我刚发现一个问题，我发现我的砂轮有一点不平哦，它那个角度没有正哦，你们也可以用那个脚尺找个那个，以这个侧面，这个侧面是平的，来看待这个有没有垂直90度，所以我刚就让你看，哦，糟糕。其实对刀子来讲影响并不大，可是如果小刀的话是还好，那个大刀的话，哇，那个影响会斜掉，就不好。所以我们要用这个钻石修刀，我有卖哦，好，钻石修刀来整它的那个砂轮的面，怎么整很简单哦，开下去拉动，然后呢，垂直的抵着它。其实一放上去，你大概就看得到那个，像我现在就看到左边有磨到，右边没磨到。我这个会蛮严压的，所以这个自己要戴个口罩。我今天忘了戴口罩，先闪边点。好，我等一下来看它有没有那个正，看调整的角度怎么样。好，我就发现这个底石，这个磨刀石有用这个砂轮有用这个钻石修刀整修过以后，果然是精确多了，所以这不能偷懒，也是要检查一下这个有没有平整，没有平整要及时哎，我现在效果就好多了。很快就能把你的平面磨出来。一下就磨好。我看一下这个，它磨起来的这个效果就是这样。所以这样就可以上底石，再去磨那个锋利度出来。OK。